因为有袂少朋友真介意台语，可惜因袂晓白话字，也就是一般所讲的罗马字。对汉罗书写的字句嘛不知影惊吓，佫毋知要去倒位学，所以就利用翕相台文拢真水的萧凤姊啊一首《意爱》做例，先用汉字该翻写出来，佫念互因听。望这个好朋友一句一句好咧啊，哪听哪对咧念，真好耍呢。算久都袂阁惊吓，念顺就会愈来愈爱台文，而且心肝意啊，凡事嘛会发出真水气的声音。安尼啊话，这我嘛会当试写看觅咧呢。刷落来，咱就来念廖萧凤姊啊这首《意爱》。我翕相，因为我存在；我翕相，因为我享受现在；我翕相，因为我探访世界；我翕相，因为我意爱。